百公山是南日呢，从亚要准备按到马的东西呢。新人的个中文名恩用一下，感冒的合法恩用的讲，伊言唔讲辛苦，唔讲困难，三忙去学在台湾恩用的过日嘞。初生七家的生养，在孙叶度看都看唔准，面都唔识去面，奶奶就喊伊言系爱食偏牛。一个婚姻一流离来就唔但唱戏，爱情听听。那年啊，十八岁，大屠杀，还冇拍花也冇出去，也只大，也冇可能来到台湾啦。那个台湾地头长得怎么样？台湾这个字我完全没有听过。大叔，路边留学，我结婚，路边工作好几年，就回来嘛。一群天目安然漂洋过海，嫁到上手所采的西摩耶，伊的生命变作为唔是上高嘅样诶。